施打长者疫苗，十八号开打第二波。除了长辈被造册开打，被归类是第五顺序的监狱矫正人员，居然巧巧开打了。中央九号贴出这张表格，矫正人员的施打资格就藏在第五顺序的其他机构里。现在跳级开打，让民众质疑前面的一到四顺序都打完了吗？明明还有很多长辈没打疫苗，怒轰矫正人员根本是插队耍特权抢疫苗。他们插队的话，就变就很乱了、啊，不合理。对啊，应该也是要优先，就是让老人家去施打。高雄辖区内的矫正机关包括大寮监狱、燕巢的第二监狱、女子监狱、戒治所和少年矫治学校，矫正人员一共982人，将近1000人插队打疫苗。矫正署回应，一切按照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安排。疫苗的接种哦，是依照卫生机关的通知的。我觉得这样子是观感不佳了。高雄市卫生局贴出说明，6月15号已经公布1到6类施打对象同步开放，有专家建议调整施打顺序，强调是超前部署，不是耍特权，但造成民众观感不佳，还是引发争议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